夜幕降临，万家灯火。当无数的男人在打游戏、陪家人或者加班的时候，有一些男人在漆黑的湖边独自钓鱼。他们不回家，一夜一夜坐到天亮。带着好奇，我们走进了他们。出来待会儿得了。哎呀，看会儿电视，媳妇儿说你。打会儿游戏吧，你抢不过孩子。这儿也就玩到天亮吧，对，差不多是91，现在2点嘛，再有的2个小时天亮了。你还要聊多久？我这难得有个几个小时跑出来钓一钓，竿都好久没用了。上班就待在屋里边，下班又回家又得待在屋里边。我妈说我，你每次出去钓鱼，你做1天，钓了鱼你也不要啊，你做着有啥意思呢？你说？平时你要不钓鱼，你干点啥？你手机肯定你随时动不动就拿出来看一下啊。今天这个谁在群里面说那个了，哎，然后一想到啊，那前2天才刚说完我，是吧？我就跟那领导合不来，你知道吗？你说现在也不像以前那种年轻那种拍拍屁股马上走人，是吧？你走了，你重新找个活，是不是得需要时间，是吧？以前不知道面对多少压力，那顶不住了，他一天给你开几个会，换个工作都是一样的，他也不知道跑哪去，你知道。一个儿子一个女儿，我爸现在脚给弄伤了，今年在家里什么活也干不了，所有的经济来源就得靠我一个人。我真的是想尽一切办法去想，有时候我自己在想为什么，就是为什么。但是有时候，比如像你也是个钓鱼的，在这儿咱聊不清我怎么着。你说我也存不住钱，我就想，哎呀，还不是我一个人存不住钱，还有人存不住钱。2012年因为那会儿我生第1个小孩嘛。吃奶粉，家里装空调，然后每天生活等等，我算了，每一天合150，开支150，每天我只挣120，你想想那什么概念？不够啊！那真的是男人有苦，只是晚上自己捂着被子呼的哭，你没法跟人家说啊，老感觉自己心有余而力不足。像我爸，他说他那个什么保险，说了1、2年了，我每年我说行，明年回来我去给你买。今年可能他特别想买那个，但是我现在想想我这个经济条件，我非常努力，还得努力。今年回去必须把这个事给办了。以前那熬夜熬的，一天就睡2、3小时，早上起来就干，连轴转，那人困都疯了。那你为了生活，你不扛也，你咋整？你不扛，你就被人取代。错觉多，每一个都不敢停下来啊，太多不愿意面对的事情了。10年前呀，家父出了一次交通事故，然后挺严重的，开颅手术。在那之前，交个电费、换煤气什么这些我都不会。这一下以后什么都是你的。人生啊，这些东西，你别说事业，连那年我女朋友人家也飞了，丁金儿我都没结过婚呢。就对我来说，别人一说，哎呦，看这哥们儿啊，挺那什么的，我说这个就真不叫孝顺，我觉得。他养你小。从这么大给你养100多斤，你不该养他老，好意思你说孝顺？我说不出来。这是我现在几乎是我生活里唯一的娱乐啊！酒不敢喝，我醉了家里有事怎么办？人家能出去散心的。我不敢，我再不钓会儿鱼。
时候不是有那个放那个铁矿，一天弄个几万不成问题，赔完了。我这一来弄这买卖还行，最起码锻炼身体，时间就是金钱，超过1秒都扣你一半。冬天的时候能把衣服全部湿透了，风一大，你穿多厚的，总得有个缝隙给你钻进去，一钻进去，本身自己身体都是湿的，那时候最容易感冒了。哎呀，奇葩多了去啊！一个冰淇淋，最后差评上面写产品凉了，反过来了，咱应该住在那儿点外卖的。这才是人生呢，人一辈子啥都得经历经历，就像打游戏一样，哎，打着，哎，输了，不行，再来一回，然后咱还得往高处再走。身边的人啊，陆陆续续的因为挣钱，把身体搞垮了，就走了。你想3年走是一个什么概念？我身边等于没人了。全是因为就是削尖脑袋去挣钱，不管自己的身体，长期的透支。所以说，不是得这个病了就得那病了。因为我对这个钱这个东西没有概念，自己有多少钱不知道。你像我们现在开这店多少，不记账，懒得记账。像有些朋友也喜欢说跟我们出来，我说我得先跟你说好，我说我们出去玩去一样，我说我知道什么时候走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。到北京干啥都行，能挣钱就来了。到这儿来，哎呦，一看，我的妈！只要你勤劳啊，到处是钱。干什么都挣钱。去使馆去了呢，哎呀，那时候我他妈的30多了，你看看资料，哎呀，说你那个我们不用，你说你这我们用2来，这年轻的，说我们这些都是名人，啊，我就走了。走了，他们那个使馆门3米多大门，给老太太递个菜鸡蛋往那走，他一刮风，咣当一给老太太一下就撞倒了，啊，我拿脚一脚就把那门给顶着了，要我回来给老太太挤里了。阿姨没事吧？老太太啊，没事。他说：“你哪个单位的？”我说：“我来面试的。面试什么呀？”我说：“面试游泳教练。”啊，哪天来上班？我说：“不用啊，怎么啦？我见我岁数大。”拉着走，我领你去。小李子，哟，大娘啊，这我侄儿。刚才说找工作怎么的？岁数大。哎呦我操！你不早说呢？这天给那给撕了。过了有1个多小时，老板跟他：“哎，我表哥，哪州表哥？还找表哥。”中午去，我妈包子饺子，虽然我招你回去吃饺子呀。昨天老太太，我就不知道她老总知道吧？人嘛，你就记住，你什么事你往好了想，肯定有好事等着。所有的坏事不一定是坏事，没准就是好事。教练还左右开弓啊，教练？啊，2杆子呀？对呀，他妈1个杆子他不吃呀，2杆子看着没准哪个就吃了呢。我这活一辈子我很快乐，我一天我要躺着睡2小时不够，你要再想事儿你再睡，我靠，跟没睡一样。我姐姐天天回家，琢磨这个琢磨那个，我老说你看你有这些钱，你活着真累一天，你能活多少天？你算过吧？常在网上不看吗？是不是？就那3万多天吧，活一天少一天，不乐一天干啥去？我以前的想法只谈1次恋爱，只结1次婚。我觉得你就是我对的人，我才会娶你。你是多少岁的时候结的婚？我们35。结婚以后，你觉得你这么多年的坚持和等待值得吗？必须值得。我俩就说白了就是缘分。亲戚介绍了，他家让我，然后问。
你觉得我怎么样？我要改变你。我说哪来的传销？我就还把他给删了。然后后来亲戚又给说，又让他加的我。打电话聊着聊着，我就觉得就是脑门亮，我就感觉脑袋那儿就是这个位置，感觉有一个手电筒照着你的脑门，你闭着眼睛的一样。是不是你那对的人，你还是能有感觉。刚要了孩子就是光剩开心了，然后慢慢的你会感觉，你得给他买奶粉，孩子每天要尿布、衣服这个那个，慢慢你就感觉有点吃力了。肯定没有以前潇洒了，是不是？但是有快乐呀。你觉得那会儿苦，但是真的还想再来一回。我就人生中我定了个小目标，就是在我的孩子像我这么大的时候，我敢保证给他或者弄一套房或者什么的，我们家里能过个像样的生活什么的。反正我还真是，我从压根儿啊，我就没觉得这么多不公平，我就是替老爷子抱不平，什么苦都吃了，好不容易该享享福的时候，咣当来这么一个，我跟他比，我这不是幸福多了，对不对？钓鱼也是一样，你就想肯定能钓着，肯定能钓着，你肯定能钓着。钓鱼跟你去有的人去坐船呐、或者干什么，其实是比较一个道理。它可以让你安静下来。真正钓鱼的人，他不一定是以鱼为主，有可能钓了很多鱼，最后都放回去，享受的是过程。